今天上午，台湾虎航从桃园飞往韩国济州岛的航班降落的时候，受到济州岛强阵风的影响，2次降落都失败，最终被迫返抵桃园机场。而虎航预计班机会延后到明天才起飞。突如其来的变动让机上160名乘客出游兴致大受影响。 走出登机门，乘客脸上满是失落，因为他们搭乘台湾虎航 IT654航班，9号上午从桃园飞往韩国济州岛，没想到抵达当地时遭遇强风影响，导致2度尝试降落失败，最终只能折返。天气因素啊，但我们觉得很失望啊。下去应该是有侧风，就是飞机下去2次，其实它都没有办法往下压，你连跑道都没有看见，又重新起飞。你们自己感受风真的很大吗？很大，很大，很晃。 就大家忍耐，但是就很多人吐了。语气中带着无奈，原本开心出国，却因天候不佳打乱机上160名乘客行程。有乘客透露，当时飞机在空中剧烈晃动，造成许多乘客身体不适。来回飞行4小时后，在上午10点半返抵桃园机场。遇到乱流，济州岛没办法降落。接下来行程怎么办？先看他们。 怎么安排吧？遭遇空中乱流，不但饱受惊魂，而且台湾虎航表示，该航班预计延后到10号再起飞，彻底打乱游客们的出游步调。记者林朱强桃园采访报道。